1.1兆台币建造的湖北宜昌三峡大坝，今年迎来全段使用第10年。作为世界最大的水利枢纽工程，水坝高低落差达到了113公尺，因此货轮得像爬楼梯一样逐步上升到坝顶，相当于翻越40层楼高。 世界规模最大的水电站三峡大坝，从2012年开始全面启用，至今已走过10个年头，也难得公开坝体最核心区域。 作为全世界最长的内河船闸，全长1607公尺，5个闸室双向通行，5级船闸专门给货轮使用，分别有5个船闸口，就像是人一阶一阶爬阶梯，只是船走的是水楼梯。由于长江三峡最高水位与最低水位落差113公尺，因此从第1级到第5级船闸相当爬40层楼的高度。 三峡大坝作为世界上最大水利枢纽工程，它的建成利弊始终饱受质疑。美国 NASA 曾于2003年到2009年研究长江三峡周围地区的降水量，指出三峡大坝建成影响了长江水路和水汽系统。今年长江遭遇61年来最强干旱，部分质疑声浪也认为与三峡大坝有关。 三峡大坝作为世界级工程，当时为了建造它，耗时20年，削掉了18个山头，搬迁130多万人。设计上严选工程材质是一座混凝土重力坝，对常规武器和核弹有较强抵御能力，要炸毁并不容易。记者综合报道。